台语多意思介绍18字字。1. 阿01阿兄01阿兄02阿娘仔02阿娘仔03爱笑03爱笑04爱食04爱食爱食才有气力05爱困05爱困一日爱加困几若点钟人无困身体会歹歹06爱顾06爱顾感谢你的爱顾趁钱有数性命爱顾07暗喙07暗喙08暗公鸟08暗公鸟09安怎09安怎你是安怎许无你是要安怎第10安动动第10安动动生活安动动11红仔头11红仔头伊的红仔头阁真水12红包12红包13红妆13红妆14熬咸菜14熬咸菜15熬日15熬日熬日熬日16后摆16后摆后摆才换你后摆袂使阁安尼啊17后尾门17后尾门行后尾门台语多意思介绍18字字